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密，我们欢迎来宾前立委蔡正元蔡委员，思密好，大家好。国际情势专家赖岳谦赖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陆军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思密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在中美的这一场关税战，赶快来看到川普最新出的牌，他要持续的跟习近平来求挠吗？打的是大豆牌。我们今天也会来关心阿根廷这一回把大豆卖给了中国大陆，而美国不只是损失了大豆市场，还包括美牛市场惨崩了90%。美国会不会陷入农产末日呢？另外，今天也会关心10月底就是即将要召开的这一场中美的 APEC 的会议，谁作为东家是中国大陆还是美国，这个都充满学问。等一下我们都会一起来看谁会抢下主导权。今天的3个焦点话题带观众朋友来看到，也就是请我们来宾会特别帮我们做回答的。第一个问题，川普现在紧盯的大豆哦，其实这次的 APEC 谈判本来有很多的议题可以谈，但是他从头到尾都只讲到大豆，是真的挺农民吗？还是他担心了这个大豆再卖不出去，选举一下接下来的明年期中选举就会翻盘了吗？美国农民末日是否正式到来？这第一个。第二个问题，现在阿根廷可以说是赚翻了。首先，美国砸钱去救阿根廷的经济，但是阿根廷转手，就是用比较便宜的价格把自己的大豆卖给了中国。那美国的财政部长就被自家的高官骂，也实在是贝森特，你太愚蠢了吧？川普到底是在救农民，还是养肥了北京？这第二个问题。最后，我们今天也会关心是 APEC 的饭店争霸，什么意思呢？就是中美谁会抢下主导权来主导这一场 APEC 的会议？饭店会由中国大陆还是美国选定的地点来举办呢？那么主导权未来会握在谁的手里面？川普要秀肌肉，北京更是要证明自己是亚洲老大，谁能抢下主导权？今天也会一起做解读。赶快来看到这是最新消息哦，川普说了，在他的社群平台上面写下，再过4周我就会即将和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正式的见面了。这一次讨论的主题就是大豆，是当务之急。他也痛批了中国说，中国啊，你因为谈判的理由不购买来自于美国的大豆，我们国家的大豆农正在受伤害。但他也跟这些大豆农说，没有关系，我也有在替你们想办法的。我们接下来会用针对中国大陆所收到的这一些关税收入来补助你们农民哦，但是现在的问题是什么？就是说，如果要拿这些税收去补助农民的话，也要国会通过才可以啊。现在预估最快也要等到2026年初。才有可能发放这一些补助给美国农民，大豆业界直接痛批，等补助下来，我们出货季都过一半了，倒闭也都倒光了，怎么来得及呢？美农真的撑得下去吗？接下来看到这件事情也太糗了吧！美国财长贝森特他在一个联合国的记者会上面，这本来只是刷手机，结果呢被这个美联社的记者拍下了这个超级糗的画面。贝森特他当天在阅读这个手机的简讯，结果呢，这个记者发现他收到了来自于 BR 的简讯 ，BR 他在上面写了这句话，他说：“美国你砸了200亿美元要救阿根廷的经济，结果阿根廷呢，他透过取消谷物出口税，把大批便宜的大豆卖给了中国，导致美国我们根本没有办法卖我们的大豆给中国啊，那么也导致了黄豆的价格不断的下跌，给了中国更多的筹码。你是个蠢货，贝森特。”这话讲得很直白哦。那写这个简讯的内容的人，他其实就是美国的大豆的很重要的一个农业部长哦。这一场大豆战，当然了，也牵动着整体的这个川普在明年的期中选举的选情，尤其是几个重要票仓，包括了伊利诺、爱德华，还有明尼苏达等州，都是共和党的必争之地。现在农民叫苦，2026的期中选举恐怕都会一起受到影响了。APEC 本来可以谈10月底的议题这么的多，为什么偏偏在这个时候，川普只提到大豆？是这个为农民出头，还是为了选举算计？农民等得到2026年才得到补助吗？委员怎么看 ？APEC 再多的议题也不如大豆来的重要啊。APEC 这个议题不会影响到共和党选票，大豆的议题会影响共和党选票，这是一个政治现实。所以川普重视大豆胜过于 APEC 议题，这个是人之常情。美国的大豆的问题是这样的，全部的美国的大豆要
卖给中国大陆那一部分，面积多大？我现在不是讲全部要卖给中国大陆那一部分的面积有25000平方公里，要卖给中国大陆那一部分25000平方公里。那台湾多大？36000平方公里。台湾如果再扣掉这个山区大概只剩下14000平方公里。也就是说，美国要卖给中国大陆的那一部分的大豆的面积，比台湾的平地面积还要大了2倍，你就知道这个规模有多大。是，因为美国出口的量60%要卖到中国大陆去，那现在中国大陆不买，你说农民怎么办？慌了嘛！而且今年又是什么？今年又是盛产，对，哇，那盛产更是堆积如山，要多少人工才有办法去处理去托运等。所以川普讲对了，可是因为中国因为谈判理由不购买吗？当然是有，可是不是全貌。为什么？因为巴西、阿根廷也盛产，结果他们的价格就是比你美国便宜2成啊！而且中国大陆的大豆进口商80%是民间企业就20%是什么中粮那些所谓的什么央企和国企之类的。那你如果是做生意的，你会去买比较贵的嘛？对，即使品质比较好，也没有好到哪里去嘛。所以去买巴西跟阿根廷的，只要中国政府没有禁止的话，那大概就是不可能去买你美国的。那你现在要买美国，中国大陆必须要对巴西跟阿根廷做某种程度的禁止，那会得罪巴西跟阿根廷啊。何况像阿根廷它本来就比较穷嘛，它也没有关税可以补贴啊。那现在唯一办法说，以前害怕说国内这个不够，所以有出口关税，现在干脆把出口关税全部归零，全部外销到中国大陆去，让他的农民就今年好好的赚一笔吧。是，我觉得这个米莱也是，很像川普的风格，有钱赚比什么都重要。管你是朋友，那美国当然抱怨了，我不是刚帮助你200亿吗？结果你现在还降低黄豆价格啊！即使大豆有黄豆、黑豆、青豆，那我们讲了大豆基本上是黄豆。就现在你把我美国的这个大豆打得鼻青脸肿啊！那川普知道说我用赚的关税来补贴一亩要160块美元，那根本只是成本一部分而已没有办法全部 cover 而且还说明年年初才能够发放。那请问我今年怎么过我要缴贷款，我要缴这个人工费用，我要去借钱。你川普不是开玩笑吗？那就开始怪贝森特，你干嘛200亿救阿根廷你根本跟中国大陆谈判的时候，怎么没有把大豆列在里面谈判呢？所以白宫现在乱成一团。对，现在白宫急得如热锅上的蚂蚁就是美国的农民能不能撑过今年都是一个问题，总不能等到明年才拿到补助金额吧？其实不只是美农，包括了这个大豆的农民很惨。现在另外一方面包括了美国牛肉同样是中箭落马。我们要来看到这个是路透的报道，其实川普在入主白宫之后，大陆就已经开始非常的小心了，尤其是从今年的3月份开始就已经开始祭出很多杀招了。首先，他们就是干脆故意让上千家原本可以这些肉品的加工厂在大陆可以注册的，都让它失效失败，那让美国牛是无法出口到大陆。这个跌幅竟然暴跌了90%，而且以过去每个月呢卖到中国大陆的牛肉的价格金额可以达到1亿2000多万美元的大市场，现在直接归零而且大部分的市场给了谁？被澳洲给完全取代了。那所以我们先讲大豆，这个美国财政部长被批说是愚蠢操作，另外一回就是害到了自己的大豆，还有包括自己的牛肉都卖不出去。这个关税战到底美国有赢吗？厉将军怎么看？我们都知道阿根廷它的货币现在一直在贬值它当然需要很快如果说有一批农产品可以这个大米卖出去的话，可以让它的这个阿根廷披索可以稳住，不用再继续贬值。那结果没想到川普说给他200亿美金的这种补贴，因为我们知道这个阿根廷的总统米莱是这个川普的这种盟友啦交情很好，所以川普他的个性就这样说：你是我兄弟，我就一定全力帮你。他不太考虑太多的细节。结果这米莱没想到背刺他你一给我200亿美金的话，他立刻怎么样？立刻将他的
这个农产品货物这个减税啊，就免税零关税，我就卖出去。它原来的货物税是多少？农产品货物税是26%，那你看一免税是不是就变得很便宜，少了26%的这种货物税？那中国立刻二话不说，立刻下订单买了10船的黄豆啊。那美国现在确实是黄豆很头痛。中国每年它从国外进口的黄豆有1亿吨那么多哦。那美国来讲占了2500万吨，也就1/4是跟你美国买的。那你知道这2500万吨跟欧洲比起来，欧洲来讲的话，总共也不过才这个490万吨，在欧洲不到中国采购的数量的1/4不到1/5了哈。那你就知道中国是跟这个美国买黄豆的一个大户哈。那如果说是中国一旦不买的话，我觉得对豆农来讲伤害那绝对是很大。那美国的豆农有多少呢？有50万的豆农那么多哦。那你想想，这50万不是少数哦，它包括在这个川普的主要的支持他的所谓红州哦，伊利诺州啦、爱荷华州啦这些州。那一旦中国这次来讲的话，等于一粒黄豆都没买，我觉得对这些豆农来讲，那伤害确实是很大。尤其是黄豆来讲的话，其实这个美洲哈，它产期是有固定时间出来的。比如美国来讲的话，大概是这个时间哦是收获期。那紧接着，如果过这段时间没有卖出去来讲的话，下一批收获期就是什么？就是巴西、阿根廷、南美洲。所以中国现在就已经跟阿根廷这个下这个订单嘛，因为黄豆你如果说卖的话，你不是说到市场买菜这么简单，你之前包括安排这个船哈，包括码头、包括港口、包括期货等等，说要先起作业。那牛肉也是一样，其实美国牛肉不是说不好，也是不错了哈。但是你也知道，美国也是中国是美国牛肉的大户哈，尤其是最重要，美国买中国买美国的牛肉，他会买一种什么肉呢？叫这个肩胛肉。肩胛肉它比较结实，因为牛的肩膀活动比较多嘛，肌肉比较结实。但是美国人自己比较不吃这部分的肉，因为它比较我们讲起来就比较这个硬了哈，不好。可是中国人刚好他喜欢吃这种肉，为什么呢？我们知道中国牛肉来讲，牛肉面你看经常有时候什么用炖的、用卤的、用煮的哈，这个下酒菜切点卤牛肉来讲的话，大部分都是要比较韧一点的，反而适合中国人吃的口味。尤其是这种肩胛肉还可以做一样东西，因为它比较纤维比较粗嘛。它可以做牛肉干哦，很适合中国口味，就变成说对美国这些国外来讲的话，他们吃的都比较嫩的，你看煎成牛排那种要比较嫩一点，他们反而不吃的哦，反而是中国人喜欢吃的，而且中国会用比较高的价格给他们买。都饿了，因为刚好现在差不多中午过后啊。那等一下下一把的话，就每个人发一盘牛肉干，所以我觉得就美国人认知就亏大了。我讲一个数据，大家就知道这次美国这个。中国转跟澳洲买的数据，美国亏有多大？中国以前跟每个月，我讲的是每个月，不是一年了，光跟美国买的牛肉就1.2亿美金这么多哈。那今年的7月份，他只买了800亿，那你看少了多少？等于说是连1亿都不到，大量少。那这少的金额到哪里去了？到澳洲去了。澳洲来讲的话，现在他7月份哈，他卖的金额已经高达2.1亿。那么多的美金哦，然后尤其是增幅更可怕，到60%的增幅，这么高的增幅，所以很明显的，中国在这方面已经转而跟澳洲买。但是我特别要强调一点，中国有时候你说分散采购对不对？我觉得是对的，因为粮食这东西是关系到国家的安全。那如果说是我们换句话讲，今天你跟美国买黄豆，他要卖给你，如果哪一天美国如果说不卖你黄豆的话，会不会造成中国粮食的危机？如果两国一旦有这个军事上的争执或冲突来讲，美国不卖就会造成中国军事上的一个危机哈。所以这是这个战略智慧的展现了。就中国来讲，它是属于那种多元采购，除了跟美国，它也跟巴西、跟阿根廷多元的采购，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里，以免将来发生重大的争执或冲突来讲的话，那粮食这部分万一被美国卡到的话，我觉得就很严重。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中国智慧的表现。好，粮食涉及国安哦，所以这个买大豆买不买这件事情，已经不是只是单纯的经济问题了，这个层面可以拉高到非常高。那尤其我们现在要关心就是刚刚谈了，不管是大豆啊，或者是牛肉等等，接下来紧接着10月份就是 APEC 的会议了。川普手上现在大豆卖不出去，牛肉卖不出去，总要掌握一些什么吧？包括了就
就是选定的地点，谁来决定这个 APEC 选在哪里？主导权总要握在手中吧。我们现在来看到这个地点的选定呢，来自于韩国媒体的报道，美中率先在韩国这边选了2个地点，可能会来举行，包括了首尔跟庆州。那美方选在首尔的是凯悦饭店，中方选的是新罗饭店。庆州的部分呢，美方选的是希尔顿，中方选的是可隆度假村。结果双方到现在都还没有谈拢，接下来我们还会看到底会在哪里举行。只是有一件事情比较尴尬的事情是有关涉及李在明的韩国总统，因为呢还没揭露说，当初中方本来已经讲好说要包下了新罗饭店，结果为了这件事情，韩国的这些新人本来要结婚的，就变成说他们要延后，结果中方又决定临时取消了。那根据韩媒的说法，还没有付违约金哦，让李在明在国内被骂翻了，说你只会一昧的讨好中国而已，却被中国给放鸽子了，你根本就是一个国际的笑话。先来问一下赖老师怎么看美中饭店的主导权这件事情，谁做东？为什么第一个这么的重要？第二件事情是，为什么这个时候好像传出习近平取消了在南韩这边的饭店，那引发如此大的风波？这背后又有什么样的意义？2个层面，你谈的是2件事。第一个事情就是中美到底谁当东道主，来请客啊？这个部分里面很有意思，美方没有放出任何消息，中方也没有放出任何消息，而第三方韩国的媒体却大放消息。对。那韩国的媒体本来可靠性就比它低，在全世界的媒体中，韩国媒体的可靠性基本上是并不高的啊。所以由韩国媒体来放这个消息，而竟然不是中美的官方来放这个消息，这就很有意思了。第二个呢，就是说，既然是在韩国办，那也应该是由韩国的官方来放出消息。而也不是由韩国的官方来放出消息，反而是韩国的非官方的媒体来放消息，那这个更有意思了啊。事实上我们都知道，现在美国的联邦政府暂时部分关门了，美国的国务院维持工作人员大概只有3-4成而已，很大的部分人都在休假了啊。那为什么？因为反正没钱了嘛，那就联邦政府关门。那为什么跟这个有关呢？因为现在办事人员变少了，只有核心的人物还在上班，其他的人员都停止工作了。可是川普要到亚洲来的这一趟，要跟印度见面，莫迪见面，要跟日本因为他要先到日本去，再到韩国，很有可能还会跟金正恩见面。那请问一下，这么多的行程到底要怎么安排？美国自己都还没有把握，那怎么可能会中美的双方的领导人要谁来请客，谁哪一方面都真的要去请客，却不是美国跟中方放的消息，却是韩国放的消息，所以我才会说这个消息是可靠性极低。那接着我们就问说，因为他说等于是中方跟美方就是一次到首尔，一次到庆州，会是这样吗？也不知道哦。因为开会才2天嘛，就是10月31号一天，11月1号一天就结束了嘛。那为什么还要先飞到首尔，然后再飞到庆州？所以这个消息也没有经过美国证实，也没有经过中国证实，也没有经过韩国证实，而是这个媒体又放消息了。接着又讲到开罗饭店，说这个开罗饭店本来有亲人要办婚礼，然后把它取消，现在中方又取消，然后所以沦为国际笑话。国际上谁在看这个新闻？谁在消化这个事？都是韩国人自己写。所以我个人觉得这个新闻实在是诡异到不行。但是我可以确定一件事，就是尹锡悦任内，他跟他的政党国民力量党培养了一股庞大的仇中、反中、恨中的这个团体跟组织跟情绪，跟美国的 CIA 大有关系，这点应该是可靠的讯息吧。所以这个会不会就是这些仇中、反中、恨中，然后要打垮这个李在明的他们放的新闻，而这个媒体也来帮他们推波助澜，因为一切都是一个罗生门，然后都自己制造这样的一个新闻，自己制造这样一个谣言，而无从证实，也无从否定。好，谢谢赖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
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接下来我们要来关心这一次川普是学习近平吗？为什么这样说？因为美国版的国家资本主义现在是否在横扫市场了呢？美国政府关门，再加上军头都在退场，白宫现在被解读是不是步步逼近独裁临界点？来自于这个是《华尔街日报》的报道，我们等一下一起来做解读。先来看到哦，确实哦，10月1号这一天，由于确实看到的是参议院都还是没有办法通过任何的一项资金法案，所以确定了美国政府已经正式的关门了。好在关门之后，川普就立刻下令说，接下来要冻结高达260亿美元的资金，而且这些资金注意了哦，主要都是锁定在民主党主政的这些地方，不管是纽约，不管是加州等等，在这当中跟交通还有绿能有关的基础设施的计划，全部资金都会被冻结。哦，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之下呢，范斯副总统他就说了，如果接下来的预算真的都还是不能通过的话，我们政府将不得不进一步裁员了。年底前裁员人数恐怕高达30万人，不过也被解读说，或许这就是川普想要的哦。那节目一开始，请教赖老师怎么看？这招真的就能够让民主党低头吗？还是会引爆更猛烈的反击？尤其是刚刚裁的这30万人，可能都是根据了解跟民主党有关系的人士。川普借由关门打击异己，美国民意会不会买单？赖老师怎么看？我觉得现在民主党的态度很简单，就是第一个，我的民调本来就很低了嘛，第二个，你的共和党民调也没有高到哪里去，第三个就是你川普的民调继续往下滑落，第四个，你目前的关税好戏还在后头，因为事实上现在的物价都在涨了，而且预估下个月开始涨得会更凶。我们也看到这个华尔街也都在估计美国的股市什么时候泡沫，每个人忧心忡忡，因为一直在创新高。对，可是不可能永远创新高的，迟早有一天要折回来的。是，只是没有人知道什么时候折回来。但是我们确定的一件事就是选举明年要选举了。那一旦明年选举的时候，大豆今年看起来是黄掉了，所以你这个川普的红色州。大豆黄掉以后，现在牛肉也有问题了嘛？牛肉也开始卖不动了嘛？那大豆、牛肉什么都卖不动，中国大陆现在不但是东西不卖给你，而且不给你买了。这样的一个情形下，到明年的时候，物价开始越涨越高的时候，那你川普的选举就毁了。好，我个人认为，以民主党来讲，他不会被绑架。他不可能说你今天威胁我说你要裁掉跟民主党有关的30万的公务人员，你就我就妥协了。我觉得可能性并不是他想象中那么乐观，因为这就是川普的团队惯用的手法嘛，就是我威胁你、恐吓你、勒索你，最后让你屈服。可是我觉得对美国人来说，他们的联邦政府关门不是第一次，没有上次那么恐慌了。你看华尔街股市。照样涨而且还涨不停。因为也就是说，老百姓都知道你迟早要再开门，只是说7天后，还是半年，还是3个月，还是100多天，没有人知道而已。问题就在于谁比较困难，谁比较痛苦。也就是说，到底是在野党、民主党比较痛苦，还是执政党他要动员的联邦政府比较痛苦？我举个例子，美国的军人薪水还是一样可以发得到，可是要往后延了。可是有很多的小兵，他适当要付贷款的，或是要付银行的信用卡的，而他的薪水并不高，往后延他搞不好没有储蓄，那些小兵就要去借钱来去还钱。军队不稳，对联邦政府影响比较大，还是对于在野党影响比较大？其实我觉得范斯这些他没有用的。好，所以美国政府川普到底有没有想清楚哦？所以我们都要继续的看下去。那其实他现在祭出的各种手段呢，被《华尔街日报》怎么评断？他说美国你川普现在做的这种手段，加强对经济、政治的干预跟控制，有点类似于中国共产党，等于是在大搞美国特色版本的国家资本主义。那确实，我们看到最近川普的动作非常的多，有一系列带观众朋友来看到。首先第一个，蛮离谱的，9月30号，川普宣布了启动一个名为 Trump RX 的联邦网站，公众将能够通过这些网站直接
在这边购买这些折扣的药品。另外要求辉达、AMD 等的这些厂商跟美国政府一起分享对于中国销售金额的15%。甚至要求日本制铁公司让美国政府直接在这边插干股吧，作为收购美国钢铁公司的一个条件。委员怎么看？这个《华尔街日报》报道说，这个有点像川普把自己当作习近平的学生了。重点是美国特色国家资本主义在美国能够运行吗？习近平才不会像他这样胡搞乱搞啊，完全不同的东西啊。如果硬要说这什么特色，应该是川普特色的土豪资本主义，这样会比较接近，比较贴切啊。不过也不表示他做的每一样都不好啦，因为美国的医药成本实在是高得吓人，美国医疗费用也已经失控了，那原因非常非常多，你不晓得从哪一边哦，就像一团毛线，你不从哪边去解开了。那川普用这个方法也可以啦，他就比照什么？这个拼多多去搞一个 Trump RX 专门卖医药的，这个就是美国白宫亲自经营的拼多多啊。好了，看看能不能成功了啊？看他们用这种方式来压抑啊这个药品的这种涨幅啦。因为药品的涨幅啊，这个好多关卡的一环剥削一环，从原料开始哦，那这实在是让人家叹为观止哈。对啊，这个也许是一个好办法啊，但是会不会成效还不知道啊。你现在比如说，他也告诉那个辉瑞，辉瑞说，你到美国来设厂啊，我就不课你关税，因为辉瑞很多厂是海外生产的嘛，辉瑞是美国很大的供应商嘛，就是那个 BNT 的一个老板嘛，如果这个可以把这个毛线慢慢解开，我觉得未尝不是功德一件哦。他那个到处像土匪一样，辉达你卖到中国去，我抽15%。现在连日本来买钢铁公司要给我干股，对，插干股，这个就是根本在勒索，你明白吗？这个应该川普黑道资本主义比较像啊，这个完全不，这个会给那个投资方产生很难的评估。我到底要不要投资？我到底要不要销售啊？比如说以后我要收购美国公司，搞不好哪天白宫来说，给我20%，你不是傻眼了吗？对啊，那现在比如说那个 Intel 看起来股价在涨，可是他跟 Intel 也是伸手要干股啊。他说你看我用我的声望支持你，那你就叫那个谁啊，那个辉达去投资50亿啊，叫台积电投资多少，然后这个现在。这个又要说，AMD， 你要把订单交给 Intel 来代工啊，反正把戏很多，这个都不是市场经济，也不是市场上评估说是最好的方法，完全是为了呼应川普的喜怒哀乐啊，大家怕得罪他，这个几乎就是美国的那个马泰安烟塞湖啊。你这么一直堆，什么时候崩下来不知道啊！我替他这个捏一把冷汗哦，不能说每一样都不好，有几样都真的很怪啊。好，现在这个川普就是想要透过自己的手段哦，把经济一把抓，那真的会吓坏了，不管是美国自己本土企业或者是外资哦。其实不只是针对产业、针对经济他下手，现在也伸到了军方里面，我们要特别来看哦，军队里面他做了什么事情？9月30号这一天呢，他亲临美军这个800名将领的集会，当时他不是把全球这个在海外的这些800名将领就是紧急的召回吗？那他说想要在这个场上展现一下他的领袖气场，结果呢，他在发表各种言论的时候是全场这个死亡沉默啦。那他就很尴尬，就说是我从来没有进过这么安静的房间，如果大家想鼓掌就鼓掌吧。结果这个也没有什么人在鼓掌哦。那最震撼的事情是我们要来看到10月1号这一天，画面上我们看到导播 take 一下这位。他是美国核武最高的指挥官，4星上将，他叫做汤马斯。他突然间呢，这个有大好的官位，却在社群平台宣布他要退休了。原本他还被指明会来可能接任未来的空军副参谋长，负责的关节非常大，他可以指挥 B-21哦，甚至是义勇兵、核弹等等这些战略武器。但是他现在决定转身走人了，被解读说是不是开启了这个军界对他不满意的第一枪呢？会不会有骨牌效应呢？那另外，他是在学这个《华尔街日报》说的嘛，学中共要做这个党指挥枪，但是又没有党的组织吗？那将军怎么看？首先我先说明哈，这个你知道，美国来讲，他们军人在
不对总统鼓掌是正确的做法。你知道每一次来讲的话，他国会里面这个不管是总统莅临的时候，那一定有一群人在鼓掌，但是一定有一群人不起立也不鼓掌。这一群不起立不鼓掌的就是军人，因为军人来讲，这个我们所受的信念就国家责任跟荣誉所以不是效忠某一个党派，也不是效忠某一位总统，所以他们不对任何总统起立鼓掌的。那我觉得川普，如果说你已经第2次担任美国总统，你连美军的这种基本的文化你都不懂，那你真的很丢脸。而且更丢脸的，你还讨拍，叫人家替你鼓掌所以这是我第一个要讲。第2次来讲的话，我们当然要讲到重点，这次赫格塞斯大家都焦点都放在他这个所谓战士精神。其实他讲话内容里面有一点很重要。他跟全军做一个宣誓，就是说美军将来的责任已经慢慢从全球的一个部署，渐渐改为美国优先也就是说，他或许不再担任世界警察，扮演这种角色，因为你要扮演这种角色，你花的钱是很多的。那在这种状况下，因为这个不管是俄乌战争的局势，或者中国的崛起，他认为要优先保护自己美国。在这个国防预算有限的状况下，当然要以美国为优先。那当然，在这种情况下，就很可能他讲的就是我们经常在我们之间有讨论过的是，美军要面临裁撤或者是减并的情形，包括到各大战区会不会各大司令部，包括这个中央司令部或印太司令部或者是欧洲司令部之后会不会有减并或者甚至于裁员的状况？这是他要做的事情。那美国为优先，我举个例子来讲，比如美国现在积极川普所讲的金琼计划，就是美国优先保护美国自己的本土。接下来我解读赫格塞斯讲的有一点很重要，他讲的内容完全凸显出美军现在的散漫、毫无纪律跟颓废到极点。他为什么要讲恢复战士精神呢？我们都觉得说战士精神是什么？战士就是勇敢、彪悍、有能够作战的，称之为战士精神。但是赫格塞斯是不是发现美军现在已经这个类似清朝末年的8旗军一样，每天只会吃喝玩乐享乐，所以每一个人养尊处优的结果，每一个都变胖子但你知道美军，我现在讲一个数据，你知道美军的胖子有多严重吗？美国来讲的话他每年光为这些胖子要花的钱就12.4亿美金，因为有些人因为太胖，你就必须要去医疗，你去医疗你就必须要找人来代班、来值班、来加班，那你就要给人家加班费，光这些钱就12.4亿美金然后因为肥胖住院的人，美军每年的开销是9400万美金。那你想想看，这个负担对美军重不重？另外我再补充一点，美军你知道有多扯？你知道，他每年光变性的人数他这第一，所以你不要怪人家，第一变性人2450人在做变性，变性的费用总共发挥到240万。这个到840万美金。另外来讲，治疗性障碍的要花费的钱是8400万美金，其中有一半的钱去买威尔刚去了。那你想想看，这种军队还能打仗吗？好，谢谢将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接下来我们特别看南海情势在中国大陆建国76周年这一天，我们要来特别关注到黄岩岛的海域上演了一个震撼的场景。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大陆的方面成立了黄岩岛自然保护区以来，他们首次的在海警的海上面举行了这一场升旗的仪式并且呢，他们升起了5星级，然后敬礼高喊说：“我们坚守这一片蓝色海域。”我们先来看一段现场的最新画面。海警大航线在黄岩岛，复兴中国70周岁生日快乐！愿祖国繁荣昌盛，国泰民安。好，我们刚刚听到了他们的宣言，就是向全球来宣告说，黄岩岛中国说了算，那南海是中国的南海。这一次升级被视为是很有重要的代表性的原因，是因为这是黄岩岛自然保护区他们成立以来大陆首次在这边有一个比较大、比较有象征性意义的一个动作。那包括了现在呢，有很多艘的海警舰都已经进驻在当地了，展开一个常态化的巡航跟它的管控等等。接下来大陆会在南海这边展现
现一个更为强硬的姿态吗？赖老师怎么看？你也可以这么说，但是我觉得更准确的说是菲律宾跟美国没有汲取历史的教训啊。中国大陆在很早以前啊，应该是东京都知事石原慎太郎的时候，那个时候中国大陆就建立了一个原则，这个原则就是我不主动改变现状，可是如果你一旦要主动改变现状的话，我就会让现状再也回不去，就定出这样的一个基本态度。那也就是说，用这种方法来阻止有一些有野心的，或是有一些脑袋昏头的，他想改变现状啊的以后的发生的状况。那我为什么会讲说日本是第一例？当时日本的石原慎太郎要把钓鱼岛国有化，所以那时候日本就在推了。那中国大陆就警告他说：“你不可以这样做，最好不要这样做。”那日本在美国的支持下，他认为他可以这样做，他把钓鱼岛国有化了。从此以后，中国大陆的海警船就进来了，到现在那钓鱼岛就收回来了。所以大陆的军舰穿梭这个钓鱼岛的海域，然后海警船常态性的在这个地方执法，把日本的渔船赶走，要不就逮捕。第二重大的案例就发生在这个阿基诺三世的时候菲律宾的总统阿基诺三世。那个时候本来黄岩岛是大陆跟台湾或者是大陆的跟菲律宾的渔民都可以在那边捕鱼，大家有默契。可是阿基诺三世在美国的煽动下，奥巴马总统叫阿基诺三世去闹，他以为他可以这个把黄岩岛拿回来，对，结果呢，他就要去逮捕中国的渔船，那中国大陆就把菲律宾的渔船就控制住了。1个月以后，菲律宾撤走，大陆就把黄岩岛收回来了。从此以后，黄岩岛就不再是菲律宾的，菲律宾也再进不去了。那现在的情况就是，当菲律宾又跑到这个黄岩岛去闹的时候，你看现在中国大陆的做法就是把黄岩岛就是宣布成为国家自然的一个保护区。对，那当然海警在这个地方做宣示，那也就是从此以后，你任何外国人，包括外国记者、外国媒体，包括菲律宾所有人要进入黄岩岛，要向中国大陆要办理护照。你没有，然后你要进入自然生态保护区，还要经过当地的这个机构的批准。那也就是说，你要进入中国大陆的领土，还要再经过批准才能够进入这个区域，要经过2个程序。那你如果没有经过批准，那就是违反中国的法律，那就要驱逐或者逮捕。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明确的宣示，这就是什么？菲律宾跟美国人那个脑袋不够用，永远记不得你不要片面的改变现状，现状一改变就回不去了。所以从这一次我们就可以看到，在经过了这一次的象征性的升旗典礼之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大陆等于正式的宣布，它在这边未来绝对会更为强硬哦。那同时呢，我们除了看到它出动了它的海警，我们刚刚说了嘛，在这边有常态性的巡逻之外，我们来看到的是2款比较重要的武器哦。等一下，请蔡委员来带我们看，这个它是2艘全球最大级别的超大型无人潜舰，已经秘密的进驻在南海地区了，而且呢，它跟过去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它的吊装的方式是采取隐秘性的，所以可以加强它的浮动船坞的一种方案。那体型上呢，它比美国的虎鲨还要大上了10多倍，具备侦察、布雷、突袭跟反潜等多种的功能。我们看到这个就是现在大陆的这个秘密潜舰，请教委员怎么看2款神秘无人潜舰的攻击模式，接下来会如何来做发挥？对于南海的整体战力，解放军在这边会有多大的提升？中美2国的海上的武力，目前看起来，中国在航空母舰上面，在导弹、在战斗机方面，逐渐的有跟美国拉近距离的一个态势。但是中国在轰炸机跟潜水艇方面可能还跟美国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距离哈。那轰炸机要等到轰20这个出现了以后，才可能拉平。然后这个潜水艇方面是中国大陆最大的短板。中国大陆的战略核潜艇只有6艘，然后攻击核潜艇也在6艘，总共12艘。那其他的是一般潜水艇，我们不列为大战用的哈。那在美国呢不一样哈，美国的战略核潜艇现在就有14艘，
而且同样是战略核潜艇，美国的垂发系统是24个，中国的只有12个。美国的排水量18000吨，然后中国的只有11000吨，所以规模来讲，美国是大于中国大陆的核潜艇很多。那攻击核潜艇也一样，中国大陆的093只有多少？总共只有6艘。那美国的这个维吉尼亚级又多很多哈，所以两方面在这个潜水艇方面，美国是具相当大的优势。那中国未来可能096出现了，看看慢慢去弥补哈。但你目前来看，美国一直很自信，就是说，如果要在西太平洋发生海战，我这个水面船舰打不赢你，可是我的潜水艇会让你解放军遭到很重大的打击。这是美国人之所以有信心的一个原因啊。那中国大陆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一下子要盖那么多潜水艇啊，在技术、资金，潜水艇的要盖好的潜水艇的价格啊，基本上跟一个航空母舰差距是不太大的。所以一下子也不是那么现实，所以他们就采取另外一个变通的办法，我用无人潜水艇，那它叫做无人水下潜航器，它其实就可以有什么侦察，因为潜水艇最困难的地方就是说，美国潜水艇躲在哪个地方你不知道，对，然后它的3叉戟导弹什么地方都打得到你，这个是一个很麻烦。那所以在西太平洋的一个领域里面呢，中国大陆就想到一个比较便宜的方式，就是无人潜航器。那无人潜水艇呢，它部署在南海，比如两艘，大概很容易整天这么绕，看看你美国的潜水艇什么时候出现，然后我可以追踪，可以搜索，要不然都要靠其他方式，要找到美国潜水艇真的不太容易啊，没有想象中那么容易。那当然，中国大陆早期部署了很多方法去侦测，但是绝对不如这种潜航器直接去巡逻，就像我们这个飞机的领空的控制，也要不断的有飞机在巡逻一样的道理。所以海域巡逻，那好了，我潜水艇数量比你少，我这个多做10艘好不好？一样的，在西太平洋我也可以这样做，在台湾海峡东部我可以这样做，因为这个是因为中国大陆在控制水下潜航器的控制技术、通讯技术一定有了飞跃的成长，要不然你放下去不知道跑到哪里去啊，控制不住啊。那现在能够控制，它可以用低成本、大生产量来弥补它这个潜水艇不足、数量、质量不足的地方。好，所以现在终于中国大陆想出了这种比较低成本，然后大量生产的一个反制方法，就是这个我们刚刚提到的2款无人潜水艇。那另外一方面，美国呢，我们来看到，美国现在则是赶快调了它到南海去的这个2害2级的巡弋飞弹核潜舰，推进的地方在苏比克湾，还砸钱去升级菲律宾的牡蛎湾基地，但是他是说这是旧武器啦，80年代的武器，真能够帮助他来侦查，不管是福建舰或者是中国大陆的武器吗？当将军怎么看？很明显的这个美国他认为在水面战力方面来讲的话，在尤其是东海第一岛链或者是南海这边，已经渐渐他赶不上中国大陆了，这是个事实。那他唯一一个现在在水面上面我打不过你，我现在想办法发挥我的优势，就是水下。那川普前2天这个讲话的时候，他还讲说，我们的优势就是潜舰啊，然后我们美国的潜舰是世界第1，然后第2是俄罗斯，再来才是中国哈，他们还要25年的时间才可以赶上我们，但是搞不好5年之后他就赶上了。他还记得昨天川普有讲这句话吗？所以很明显，美国现在来讲的话，他要吓阻中国，他水面战力已经没有办法，他现在想办法要用水下的战力，确实也是如此，没错哈。美军来讲的话，它的这个潜艇的数量远远这个不管是量或值上面，在之前都优于中国大陆很多。那我们看一下这艘2害2级的潜舰，潜舰大概我们一般区分为2种，一种叫战略级的潜舰，一种叫这个攻击型的潜舰。顾名思义，战略级的潜舰它携带的是洲际导弹比如说中国的094，或者未来有可能出来的096那攻击型潜舰来讲的话，大概就是顾名思义，它是以攻击任务为主了，包括中国的093、095，还有这艘2害2级。2害2级它原来是放的是洲际战略导弹，但是他认为说不需要有那么多的洲际战略导弹的核潜舰，所以他把它改成攻击型。那大家要知道，这个水底下的作战最好的反潜武器
就是潜舰哦，因为水里面、海里面的这种都是水嘛，它这个传音啊、介质啊都一致，不像从空气传到水里面还有一段落差，还要折射。所以说，最好的这反潜的武器就是潜舰。好，那现在来了，这个美军来讲，如果说要用这个潜舰来封锁大陆来讲的话，中国大陆也势必要发展水下的各种武器。所以我们看到这2艘这个超大型的这无人潜舰又出来。那这个名称我研究很久哈，这个你知道这非常有意思。L 是什么 ？L 就是大号嘛哈，所以大型的无人潜舰就叫做 LUUV 哈。这个超大型应该是 XLUUV， 那2个 Double XL， 它又代表什么？超级宇宙无敌大。他在卖衣服是吧？哎，对，其实我跟你讲，它真的就是这个意思。他用这个编号就是Double XL 哈，超级无敌大的这个潜舰。那这条潜舰大到什么程度呢？它跟一般的有人潜舰是一样的，它可以到42公尺这么长。但是它因为没有人的设施，所以它可以装更多的电池，装更多的这种武器预留在这里面。而且你看，它是有2个吊钩哈，它用船吊到它要放的地方再放下去，那巡航的时间在水里面反潜的时间会更久。我们要晓得，这个我们看到无人机出现以后，改变整个战场的格局。那会不会这种无人潜舰出来以后，就改变了海底下潜舰作战的规则？这是极可能发生的事。好，谢谢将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观众朋友，我们来看一下哦，这个是美国总统川普抛出的惊人发言。他在这个800名将军的大会上特别提到，当众炮轰，他说现代海军的主流逆踪飞弹驱逐舰呢，这些船是不坚固的，而且他说真的是丑爆了。他宣称，我现在呢到了我的时代，我要重启大舰巨炮的战列舰时代。那他特别语出惊人说，战列舰有什么样的优势呢？他说它有漂亮的6英寸的舷侧钢材坚固，不像逆中船是用铝哦，这个飞弹飞到2英里外就立刻融化了。然后他说，一艘丑爆的船没有必要说自己是隐形的，甚至他还说炮弹比飞弹更便宜啊。虽然现在有很多人在批评他说这个炮弹呢根本就是旧的技术，但是川普说了，他也说，当你看到这些火炮的时候，你就不觉得这是旧的技术了。好，怎么回事？他现在大开这个海军倒车吗？要战列舰来取代现在的逆中飞弹驱逐舰是什么回事？蔡委员怎么看？战列舰的启用，事实上雷根时代就启用了，在布希时代还拉去打波斯湾战争，也有发挥很好的效果。它基本上是靠一个巨炮，就是16寸的，它打出去的炮弹哦，有将近几乎就是一个战术核子武器的那个爆炸量，效果不错。但是后来到了雷根布希时代，是在上面装战斧巡弋导弹，装这个鱼叉反舰导弹，装先进的相位雷达，还有就装那个智慧型的这种自动机炮，装上这个东西效果好不好？哎，效果不错。然后在波斯湾战争，战果也非常好，而且他如果挨到人家的反舰导弹的话，好像没事一样。为什么？钢板特别的厚，所以变成保护自己，不像其他后来的船舰那么薄哈，所以真的有那个效果。可是后来还是乖乖请他退休，为什么？因为维护费用贵得吓死人，贵，无法去承受这维护费用。而且现在新的导弹又有了改善了，哦，就是你算了厚，还有别的地方可以打击你啊。那这个目前当然是海军里面一个争执的话题。那川普就加上说，未来如果我再加个电磁炮更有用，我们就拭目以待吧。反正他觉得这个比较大型的、比较厚的一个船舰看起来好看，比较威武，外形是真的啦。因为你跟那个美国的逆中的那这个驱逐舰，像朱瓦特只做了3艘丢在那边都不太管用啊。那现在美国的主力是有74艘伯克级的驱逐舰在撑场面嘛，哈，但是也都有点的老化了嘛，所以他干脆说，我就把那个皮厚的一个老舰队拉出来哦，重新改装一下。不过科技的进步有点时不我与了。是，那赖老师呢怎么看？如果美国是用大对小啊，用先进对落后啊，很落后的国家啊，例如说像古巴啦、委内瑞拉啦，那你这个大炮可以了。
但是如果说你要对于先进对于先进这个大对大强对强的话，它这个就会给美国海军带来危险的一个地步了啊。因为现在的导弹的穿透力很强的，而且我们讲的这种尤其是穿透性的它本身有2次的作战能力，它并不是只有1次的作战能力。所以你的钢板在后它是先打进去溶解再起爆，这不一样的啊。所以川普可能也要与时俱进了。但是我们现在担心的是，美国的军队的高阶将领，如果没有人敢说实话的话，就按照川普的意志去打造那个战舰那情况就不一样了。不过还好，川普的任期只有3年，不用担心那个战舰。美国现在战舰的制造速度没有那么快所以先造一艘应付它，其他的搁置吧。好，谢谢赖老师。那将军又怎么看呢？我先解释一下为什么叫战列舰大概在24世纪大战之前的军舰，我们称之为战列舰、巡洋舰，还有驱逐舰我先为什么取这几个名词，跟各位观众做一个说明。然后那个时候海战的时候，大概军舰都要排成一列排成一列。然后你看，不管是日俄的海战或几次海战，排成一列，然后轮流用侧旋的火炮去跟对方实施用炮战的攻击，因为它排成一列，那又是主力战舰，所以我们称之为战列舰，也就是主力舰。那当然用战列舰出航的话，因为它又重又钝你这个主要战场上面来使用，那次要战场上面来讲的话，就不要做到那么大，但是又希望它能够独立作战，所以那种军舰叫巡洋舰这个第3种，如果说是跟着舰队出去负责驱逐潜水艇的那种叫驱逐舰但是由于时代的改变，现在战列舰已经不符合时代的需求，所以通常来讲，我们用驱逐舰这么大小军舰，那你如果装上对舰的导弹，包括鱼叉导弹，美军来讲是鱼叉导弹，那解放军来讲的话，包括到鹰击和各型的导弹，它就可以达到这个攻击敌人主力战舰的目的。我们以一个数据来讲。这个就像这艘美国的爱荷华级的这个主力战舰来讲的话，它的炮管直径是到16英寸，它每一枚炮弹的重量是800多公斤862公斤。那如果说一枚鱼叉导弹，它的战斗部位就是它前面那个火药，大概也是500多公斤。那你想想看，你这个火炮来讲，最多以现在现有的数据，最远你能够它曾经打过25公里左右，命中敌人的一艘船。可是，如果说是用这个导弹来讲的话，它可以打上这个200公里、300公里，可以很精准的命中一艘船。所以，不管就距离上或杀伤力效果来讲的话，当然是导弹效果最好。而且我用驱逐舰，我可以造很多艘的驱逐舰，就可以达到作战的目的。但是我特别要讲，美国川普确实是很有意思他这种事情不是第一次讲，他第一次当总统的时候，在他的前任国防部长艾斯培的回忆录里面，就特别记录了他这一段，说川普选这个战舰的造型跟在看游艇一样，他是以颜值为第一，这套军舰不好看或怎么样，这种造型不好看，他是以颜值为优先考量。他甚至还讲过一件事情，他看到美国的航空母舰这个福特号航空母舰。他说：“为什么这么丑？为什么那个舰岛要摆到屁股后面？为什么不把那舰岛摆在正中央？就像我们现在看到战列舰一样。所以他一直对这种美感是很在意，他一直存在他以前小时候看到那种船坚炮利的那种船，所以他要把航空母舰那个舰岛移到中间来。从这件事情你就知道，川普对军事上面是完全凭着个人的一己喜好，而不在乎说人家喜不喜欢。”那你说现在这种舰炮来讲的话，以美国最新型的逆中的战舰朱姆瓦特级的这个驱逐舰他们叫巡洋舰的啦，它重量大概可以到巡洋舰这种等级，它上面有2门的舰炮那2门舰炮它可以射击的距离到100公里那么远，但是每一枚炮弹的价格是100万美金，所以他们非常不划算，因为我打100公里远，那我还不如用导弹去打，我效果更好。所以美国朱姆瓦特他在去年的时候已经改装，他将这2门舰炮取消，改成用这个所谓的这种垂发型的导弹，效果会更好。所以我觉得川普来讲的话，当然完全就
不尊重专业了。那军事有军事的专业，但是很好笑的一件事情，你身为美国总统，那你那个脑袋还停留在1次世界大战的战术思想跟作为上面，而完全没有与时俱进，接受现代的作战。那我想说，川普会讲这种话，那未来作战所需要的，包括到无人机或者是太空作战，我想纯粹就是凭他一己之好来做个决定，而不是按照军事的专业来做判断。好，谢谢将军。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接下来特别关心在中东的情势哦。川普现在下令要来保护卡达，但是才说完就遭到纳坦雅胡给打脸了。中东局势现在火药味持续升温，我们要来看到怎么回事。川普最新才签下的行政命令，要求纳坦雅胡你赶快亲自道歉吧。他接下来他说呢，他会用各种的手段，必要时甚至动武的军事手段来保护卡达。但怎么一回事啊？这个话才说完，立刻川普就被纳坦雅胡打脸了。我们要来看到哦，原本是集结了国际多艘40多艘的民间的这些援助船组成的全球坚毅陆船，这个船呢，他们正要开往加萨去这边提供当地这些难民给他们食物跟医疗物资进驻到加萨，上面载着许多的人，有包括了500多名的议员啊、律师，甚至是维权人士，浩浩荡荡的正要过去，没有想到。就在此刻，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突然间出动了他的军舰，要来破坏船队的进行。他在这边开了水炮，甚至用军舰直接撞击这艘船，甚至强行登船扣押了环保少女童贝里等人哦。那甚至更夸张的事情是，当时在做冲撞的时候，包括了其他船只来自于土耳其、来自西班牙、意大利等等的军舰、无人机就在旁边护航但是以色列他完全不在意，直接把欧洲踩在脚下。我们赶快来看一段现场的最新画面。好，所以真的是非常讽刺哦，以色列才要求这个。赶快，纳坦雅胡，你跟卡达道歉吧。那卡达确实当时有转身这个纳坦雅胡虽然当时有转身道歉，但是就立刻的去攻击了人道船只，甚至公然的拦截这些欧洲议员和社运人士。以色列承诺到底可不可信呢？这是不是公然在公开场合霸凌？委员怎么看？川普最讨厌的就是环保少女童贝里啊，所以这个纳坦雅胡逮捕了童贝里哦，让川普一定开心的不得了。川普这个人就跟小孩子一样，他讨厌谁喜欢谁哦，都一清二楚。那他是反环保，他觉得这个童贝里根本就是一个，他曾经称他说一个不入流的演员，你看这么画得出来了，大家都很欣赏童贝里，他却很瞧不起这个人。不过对于这个全球的监狱团队哈。当然是由欧洲很多国家的民间团体组成的小型的船只啊、游艇啊，载了很多物资啊，要来主要目的是要闯过以色列的封锁线啊，因为他带的东西并不多啦哈，但是这是个诚意嘛，一个诚意。那能不能冲破以色列的封锁线啊？以色列当然会全力的堵截嘛，全力的堵截，两方面就会爆发冲突。但这个是在以色列会在国际舆论上面吃大亏，他会输。但是在于封锁线的强固性，它会赢，因为你不可能一波两波不断的有人去冲撞嘛。这个什么全球建立团队，大概建立个2次就没了，所以以色列在跟你考验说，你要破我的封锁线，我就跟你硬杠哈。但这个跟其他大局没有关系啦，就是说要不要去签订20或21条的和平协议，那目前还要花一段时间去瞧。那川普如何去给以色列施压，然后让以色列去给哈马斯施压，然后来达成最后这20条的和平协议，目前是还有待观察。但是以色列也在想说，如果有任何破口的话，我就不必理川普的压力的。所以在寻求，那所以他挡他有用啊，他挡他有用，川普也不会吭声啊。那自己跟其他阿拉伯国家没什么特别的关系啦。
那至于川普，我们现在也要看嘛，他到底是不是真心的想要保护卡达呢？还是他现在担心的另外一件事情，我们要来看，就是因为他为什么这么心虚？因为最新有一个叫沙巴防御条约的协议正在快速的成型，这些条约把几个国家绑在一起，正是美国最担心的，包括了卡达、阿联酋准备抱团，甚至他们打算利用这个巴基斯坦的核保护伞来保护自己。那川普可能就是担心自己在中东美国的霸主地位恐怕就会被抹灭了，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子？那厉将军又怎么看？这个纳坦雅胡这次去攻击卡达，虽然说军事上面确实是获得了成功，可是美国跟以色列这两个国家失去了全世界对他的信任，也失去了他的地缘战略的这个制高点哈。那我们怎么讲？从攻击卡达之后，因为一个国家你要希望能够得到其他的国家信任是非常难的，尤其是在自己国家安全上面，你必须要做到很久很长的时间才可以让别的国家能够信任你，不然我安全交给你，我又不信任你，那我万一有什么事情，我国家自己怎么办？那这次卡达就很明显的面临到这种事情。那当然这件事情发生之后，我们紧接着这个以色列攻击卡达之后，我们紧接着看到了几件事情。第一个，阿拉伯联要组织一个类北约的联盟哈，就是说，如果一旦有一个国家被攻击到的话，其他视同攻击其他国家一样，其他国家可以共同来对抗这个敌人哈。那尤其是这几个国家，我们看到包括阿联酋、包括卡达、包括沙特，甚至于科威特，都是什么国家？都是土豪国家，都是有钱的国家。有钱国家来讲的话，那这几个国家还有一个这个特点。就是他们自己本身来讲，虽然有钱可以买很多武器，可是他们自己本身没有人愿意当兵，没有军队，所以他就必须要借助这个其他会打仗的穆斯林国家来提供他军队。那这个国家叫做巴基斯坦，5月7号才立下赫战功，打赢了印度哈，所以马上就造成巴基斯坦跟沙特两个签订了军事同盟的条约啊。那如果说一旦有一个国家被打，另外一个国家就视同被打一样，那当然这种结果就造成印度很紧张，对不对？沙特有钱，这个巴基斯坦会打仗，那你想想看，是不是以色列跟沙特跟这个印度这两个国家同时威胁到这两个国家？那当然，巴基斯坦它有核武，当然就可以将这些国家列入到它的核武保护范围之内。那第三个，我们看到这次的攻击事件之后，造成还有一个现象，就是中国武器进入了中东地区啊，这个包括到沙特啦，或者是这些卡达，他们会觉得说你美国武器我不再信任，因为你会关我后门，把我后门关掉，我连雷达都看不到。那我当希望说是有一种武器是我完全能够自主，而不会被你这个关的。那现在来讲，还有一个国家现在也在这个国内采购中国的武器哈，就是埃及，它在西奈半岛已经要部署红旗9这款导弹。那我想说，这次来讲的话，以色列这次攻击卡达的结果哈，他可能他自己意想不到，造成的后果反而是让美国跟以色列都非常的这种失去战略的位置，也难怪川普逼着纳坦雅胡要亲自道歉。好，所以我们看到整个因为这件卡达的攻击之后，整个阿拉伯国家、沙烏地阿拉伯国家，甚至到整个海湾国家的态度上面都已经开始逐渐的转向了，不像过去这么的完全依靠美国，大家希望也能够自立起来。那另外一方面，川普会有压力吗？其实他不只是来自于国际刚刚提到的这些压力，中东国家给他的压力，现在他恐怕要最担心的是自己国内的民调也开始出现了反转，尤其现在在美国民意上面开始出现倒戈。支持最新民调显示，这是来自《纽约时报》，支持巴勒斯坦的比例首次终于超过了以色列，尤其是年轻世代的觉醒，18到29岁的年轻人高达61%的人都是挺巴勒斯坦的，甚至40%的美国人说以色列就是故意在屠杀这一些加萨的平民。接下来，川普有没有可能因为终于是国内的民意而决定不再挺以色列到底了？赖老师怎么看？应该目前还看不出来。目前川普还是会挺以色列。我们从最近在联合国，因为联合国现在在召开大会嘛，辩论会也结束了，现在安理会也在审查有关于以色列跟巴基斯坦之间的问题。我们看到美国到目前为止还是不断的在投下否决票，也就都是一票否决。那这个代表什么？代表美国
在国际的行动上还是力挺以色列啊，所以现阶段目前看不出美国有松动，即使美国得罪全世界，即使美国得罪他的盟国，即使美国在全世界都被批评啊，然后被孤立，但是美国还是力挺以色列。不但美国在联合国安理会力挺以色列，美国还要求他的盟国也要跟他站队挺以色列。例如说，他要求日本就是不可以承认巴勒斯坦国。对。那日本后来被迫这个取消原本的支持嘛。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川普的行动跟决心还是在力挺以色列。但是，我觉得目前来讲，美国的内部里面形成的压力，终究会使美国的政客开始再重新思考。不过，这要看内部的压力有多大。为什么呢？因为目前的美国的民调显示出来的很明显了，大部分人接近50%的人，他们是比较同情巴勒斯坦人，4%出1点还是同情以色列，所以已经出现反差，这我们把它称之为死亡交叉。那年轻人更明显了。对，年轻人里面就是60%多，您刚刚提到的，就是高中生到大学生，他们更多的是同情巴勒斯坦人，而认为以色列是不对的。如果以全面性的美国人有公民投票权的人来说，现在已经有5%6%的人已经认为巴勒斯坦人是值得同情的。那这代表什么？代表越来越多的美国人认为以色列这样做是不对的。但是美国的政客由于他更考虑他的背后的金主，因为背后的金主才是最重要的。背后金主是谁呢？犹太人为主。那犹太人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改变他的立场的情形下，我们的估计就是美国的政客他最考虑到的还是金主，而不是人民。但是如果人民的声音已经出现绝对性的反差，会影响到他的选票的，或者是民主党他首先跳出来了，而跟共和党产生这个分离，而且越来越明显的情形。